等一下你应该会感觉到整个钣金变得很扎实。现在就有一点感觉，也是不是已经听不太到那个对啊，异响？其实这是里面我帮你做的几个部位。第一就是我们上面这个那个顶棚的饰板嘛，把那个它间隙的部分我帮你把它处理掉了，所以它现在变得很紧实，就不会有那个塑胶摩擦的声音。然后再来是你的 B 柱和 C 柱，原本会有异响，就是因为它组装公差太大。刚刚这样一路过来，就觉得还不错。因为我记得 Mini 它好像原本就是赛车去做，它是啊，所以它本来就会比较硬朗一点。硬朗其实这个你会感觉到操控啊、路面啊，这个是这个车子本来的特性。你原来经过这个都会好多声音出来。你看这个光要压，它本来也都会有声音啊，对不对？像这种一般我们车子不太会有这些东西啊，就没有办法。它这个是硬塑胶件嘛，你去改它的原因。我觉得是它太薄了啦，太薄太轻才会这样。如果你是比较重的，它就不会这样子。